我可以理解一件事情，你这样决定你就误过我。你们吃很好，而且我们刚刚讲的是什么？是我们赢，欢迎他揪引我们一起来吃。我们有就要不用，我们有这种联谊的桥段吗？我们可以这样弄啊，就大家都可以。刚刚是这样子，不是？你现在直接也没跟我们，然后就来。啊，我们刚刚有放的时候，你们可以选我们谁去猜拳嘛？哦，你就很帅气的啊，我们自己换就好。我觉得，所以这意思说我要三杯的，不是不是？我觉得这个意思是什么？就是罚你不准吃，我们一起吃。很会哦，好呀，不要这么一样的学啊，像我们。你们为什么觉得不是 A？ 如果请爸爸买下公司，他就是 CEO 的儿子，他根本不需要实习。干嘛实习？他干嘛还要实习？买下公司这个比较不太可能吧？他比较像戏剧情节了。他是戏剧情节，但是说就是搭飞机通勤。实习代表他真的是打从心里面，我想要实习，我哪怕坐飞机我都去。对对啊，对不对？比较那个感觉，一个月3万块钱，他花了6万块坐飞机，真的很想要做这个工作。可是为什么要通勤？他为什么不干脆住在那呢？不是，国外也有那种哦，就是从车库自己飞机拉出来哦。啊，对，我刚刚想说他应该是小飞机，小飞机，然后把它拼起来，他自己就哦，这么危险，这种的，有这么危险？他是这样，他是一个整个飞机哦拉出来，然后机翼那加上降落在哪一地方？草地对不对？草地就可以。他需要申请。在瑞典，他去买菜都开飞机去买菜，真的，就一人坐而已，然后起飞这样。现在不是碰碰王子？没有，真的，看去差一个太好了。你也是 B 啊，也是 B 啊，蔡姐，你们指定我们谁去猜，这样好不好？不，你们三个，他们指定我们谁去猜就好。大家不好意思，刚不是说无条件让我们吃吗？对啊，为什么要猜？不是无条件让你们吃，好，无条件让你们选，好，我们好，我们就 A 啊。好，你要 B 是不是？就这样。好，你要 B 是不是？没有，对的，那我们就好，那我来，答案是 B。我可以理解一件事情，你这样决定你就误过我。你们吃很，而且我们刚刚讲的是什么？是我们赢，欢迎他揪引我们一起来吃。我们有就要不用，我们有这种联谊的桥段吗？我们可以这样弄啊，就大家都可以。刚刚是这样子，不是？你现在直接也没跟我们，然后就来。啊，我们刚刚有放的时候，你们可以选我们谁去猜拳嘛？哦，你就很帅气的啊，我们自己换就好。我觉得，所以这意思是说我要三杯的，不是不是？我觉得这个意思是什么？就是罚你不准吃，我们一起吃。很会哦，没有。好，先说明。好，要说名字啊。美国一名居住在南卡罗来纳州的21岁女生的索菲亚，她目前应征上一个在纽泽西州啊，临近于纽约市的实习工作。啊，两地相差大概超过了1000公里嘛。哇。对，那但是因为每周只要进公司一次。所以，然后考量到当地的租金是非常贵的，所以他就决定说啊，每天就凌晨，就那天凌晨3点钟起床，坐飞机过去，坐红眼，换算下来他是比较划算的。哇，比租房子还便宜，比租房子还便宜，相对比较高，对，是比较贵，对，一周进去一次，那还可以，嗯，所以，谢谢福禄寿，谢谢，谢谢，很高。要不然你们都知道羊肉是什么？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谢谢，孩子快乐，一样。大哥很棒，开心，来哟，来请用，来请用。我要喝汤，哇！虽然我最好点到为止啊。哦，最美的笑就是你们的笑。先吃，帮我吃这个自然烤牛肉、烤羊肉。对对对，大猪大姨啊，你在宠啥？不一定会输啊，你啊。先帮我吃这个自然烤羊肉，对，口味接近于有点像牛肉那种感觉。哎，我们可以吃这边的。我们还有这样，这样偷吃的吗？它吃起来是脆的，哎，这个肉羊颈肉哦，羊颈肉，对对对，羊颈华辣妹啊，嗯，对，所以也一样的细致，好。